旗大队出动，用鞭炮声迎接无党籍台北市长候选人黄珊珊，最后冲刺跟民众党主席柯文哲车队扫街，就从黄珊珊本命区内湖南港开始。这次的车扫本来就是希望透过扫街，然后让大家呈现的不是只有单纯的去街上跟人家挥手，重点是台北市这八年改变了什么。我真的是非常焦虑，2018年我自己选举都没有那么焦虑的，我自己要连任我就好吧，就上去选。我内心最大的焦虑是什么？台北不可以再回到过去那样。我在当市长的前两年哦，清理这些奇奇怪怪的东西哦，花掉太多时间了。从南港台北流行音乐中心出发，行经社宅、内科之星、黄珊珊，车扫路线紧扣柯文哲政绩。但第一天台北下着滂沱大雨，两人淋着大雨向大家请托，看起来很困难。黄珊珊不担心降低民众上街打气意愿。下雨一定会影响大家出门，我相信很多朋友还是会出来跟我们打招呼。那重点在于，别人车少，他们可能看不到台北的进步啊。我们今天要呈现的是台北的进步。虽然不少民众挥旗加油，但还是有人冲着柯文哲而来。不过柯文哲担心的是这个。不只怕大雨让大家不出门投票，车扫第一天，柯文哲亲自盯场，一路上狂碎碎念：这个车有没有麦克风？哎，这灯都不亮，讲话录音录得到。虽然不是自己在选，但柯文哲有够操心，反而是黄珊珊一脸轻松。果然抬轿的比坐轿的还焦虑。TVBS 新闻华少平丽萍台北报道，请支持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。邀请您订阅，并且开启通知小铃铛。